给12生肖在动漫中各选一个代表角色，每个生肖都会是谁。鼠这种生物，虽然大家在家里看见它的时候不一定待见它，但作为动画形象的时候，你就会看到这个世界最极端的西半球最强法务部以及东半球最强法务部。当然了，你要说这个黑耳朵耗子和黄皮电耗子哪一个是属界最高的山，那我觉得是杰瑞。牛在动画中其实非常不好找，第一时间想到的应该是宝可梦里的肯泰罗，但这个话题你从宝可梦里找，那堪比作弊了。国产动画中也有大角牛这样的角色，但似乎没有那么经典。思来想去，我觉得金牛座圣斗士似乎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属于是驰名世界的牛了。虎在动画中的形象和牛完全相反，可以说是非常非常多。比如《红猫蓝兔机侠传》里著名败犬黑小虎，《吉祥与灰太狼》里也有配角老虎。但我寻思着，这个老虎它得是我们宝可梦里面的赤焰咆哮虎啊，怎么会有咆哮虎这么帅的宝可梦啊？登场就是威吓，起手就是机场奇袭啊！什么？你问我刚刚说过啥？但这个话题你从宝可梦